啥？换个后差速器要3W？没找对人，买车容易，修车难嘛。它这个方向啊，不管是往左打死，还是往右打死啊，屁股后边我感觉咯楞咯楞震屁股。它3万多啊，就是把这一个整套给它换掉，但这些玩意儿都啥事儿没有，鬓根就在这里呢，里头打滑啊，它的也是带摩擦片钢片的，而且它这个钢片啊，可不是跟普通的钢片一样的，摩擦片是金黄的，磨锃亮，看到没有？原本啊，应该是工作的时候咵结合上就压得死死的，它这个现在有粗溜了在里头。一直出溜，所以说不牢，就是抖的一个主要原因。它这个啊坏的就比较严重，经历老高的温度了，摩擦片是铜的，化掉了，这个铜都化掉了。然后这个啊就剩2片能自由运转了。剩下这些啊，全部混到一坨了，粘到一起了。为啥坏的这么严重呢？它这车是4驱的，车出现了故障要拖车嘛，它把2个前轮架起来，后轮转，前轮不转，这个后轮啊一直在里边干转，然后烧了。这就是4驱车啊，不能只拖俩前轮，拖坏了。这是旧摩擦片，这是新摩擦片啊，它厚了这么多，一片摩擦片，一片钢片来完成是制动还是分离的。该制动的时候没咬住，该分离的时候没分清啊，它就出现了这个抖动的一个问题。我们给它进行一个处理更换即可解决。